好的，谢谢妮妮姐，谢谢妮妮姐阿姨哈。其实我一般习惯叫人就是阿姨，我都习惯叫人姐。我觉得有的时候叫阿姨有点不太礼貌。13，你和阿尔分手了吗？没有分手，因为我们从来没有在一起过。没有在一起过，何来的分手这一说呢？是吧？其实我现在家人们，我现在讲话都不敢大声讲，因为我怕影响到别人休息。我现在是在别人家门口。上面是动车。哎，姐妹，你们有没有什么话想问我的？你们支不支持？该放下就放下吧，不然老是心事重重的。好的，好的，家人们，我知道了。有车子的声音，我现在在马路上。我现在在就是马路旁边的，我现在在马路旁边的店铺。最近你们有联系过吗？偶尔有联系的哈，家人们，我跟阿尔偶尔还是有联系的。哇，现在还有家人就是没有点灯牌的哈，来，所有我们再来一波好不好？所有没有点灯牌的家人们，所有没有亮灯牌的家人们，来，我们把这边灯牌再来亮一波好不好？你有没有去工厂看看，看有什么好货可以带的？这两天没空，等我回福建一下，好不好？等我回福建一下，然后我回去看一下奶奶，看一下爸妈，然后好好的去给大家去看一下，去工厂看一下有什么比较好的、比较实惠的，然后货给大家带，好不好？家人们，我现在觉得有点无聊了。我能不能申请？我能不能跟大家申请一件事情？我想，我觉得我在这边聊天聊了两个小时，我好有一点，就是我想要经常抽空开直播。我们需要什么会买？好的，好的，谢谢。人都是经历过磨练之后才会成长的，我知道的。谢谢阳光阿姨，谢谢风雨过后。家人们，我能不能跟别人打个 PK？ 我随机打个 PK 好不好？我从来没有跟陌生人打过 PK 的。我看到别人主播有人是打 PK 的哈，我。这么尴尬，有流量，你要流量一定要打，不打，这个流量我宁可不要哈。我觉得我看到别人打 PK 都是输了惩罚了什么，但是我不会玩这个，我们不惩罚的，就是很高兴认识你，有空给我点个关注就行了，我也给你，我待会下播也给你关注哈。好的，你们都还没开始，我也不会玩，还没开始吗？我第一次。哎呀，太土了。因为本来就刚开始直播，很尴尬在直播间。我想关掉。那你关吧，怎么关？我不会耶。啊，太好了，我觉得好尴尬，我觉得好尴尬，不想跟人打 PK， 这是我从来没有玩过这个东西哈，太尴尬了。我把椅子还给这一家人，然后我拿着手机去到处逛一逛，带大家去这边附近逛一逛。你们不要走哈，我带你们去这边逛一逛。然后大概就11点了，11点我差不多就下，这样吧，你们等一下啊。
我把椅子先还给人家一下，现在已经10:30了。要做数据就一定要打是吗？其实不是的，其实我们是电商，我们不是娱乐批，我们不是娱乐主播。其实阳光阿姨哈，我们不是娱乐主播，我们不需要打 PK 的。打 PK 那个是娱乐主播，我们是电商，我们是电商主播，知道吧？我们的数据是哪里来的？我们数据是购物，就是这边哈，右下角购物，就是有人买东西，我们就会有流量，知道吧？我把椅子还给人家一下，你们等一下哈。人都是在经历过磨练之后才会成长的，其实说的是对的哈，人都是经历过磨练以后才会成长的，但是我感觉这个代价是有点大。哦，我看自己怎么回事，家人们，你们中午开播的时候，很多人都说我变胖了，是不是？我觉得我不是变胖了，我变丑了，我的胡子已经好多天都没刮了，太丑了。好丑啊，我真的我现在都想直接光播了，知道吗？我丑的，我觉得我自己丑的没法看，你知道吧？太丑了。什么事都得想开点。其实我觉得我应该是想开的吧。但是有的时候就是夜深人静的时候，确实还会想某人吧。不会的，你还是帅小伙一个。我觉得我一点都不，我觉得我越来越丑了，真的。我问一下我们直播间，家人们，我问一下我们直播间有没有就是有没有40岁以下的？来，家人们，现在直播间有100多个家人，我问一下直播间有没有就是20到40岁的，就是家人。我发现我们直播间好像都是那个，都是50岁、60岁、70岁的多。这么精致一个帅小伙，被那个女人搞得那么沧桑，还好吧？我能不能悄悄的问一句，家人们？其实忘掉一个人最快的方式就是。再找一个人，你们说是不是？我问一下直播间家人们，直播间现在有没有单身的人？某人也想你呀，他说天天睡不着。唐姐姐，方师长，好久没看到你了。唐姐姐，你怎么现在才来呀？我都开了2.5个小时了。主播几岁了？主播。30出头，我家里面的人着急死了，真的，他们，我父母我爸妈都想要我就是找个女朋友回去，可是我在三年，3年了啥都没有，公司也就破产了，女朋友也没找到。一个人屁颠屁颠的回去，我觉得怪对不起家人的。关注你几年了，每次看到那个女人，她的家人那样对待你，所以把你取关了。谢谢你，
温柔是姐姐吗？温柔是姐姐吗？还是阿姨？十三早点回福建吧。谭姐姐，我现在正在回福建的路上，快了，我快要到家了吧？我在路上遇到了一些事情，我在路上遇到了一些麻烦，遇到了一些小小的麻烦，不用担心，没事的，过几天我就会到家了吧？要不了几天我就会到家了吧？但是我到家并不是说就不走了，我会回去先看一下父母，看一下家人。自己开车吗？对，开车的。我五十岁的，你叫姐姐还是叫阿姨？五十岁的肯定是叫姐姐啊。六十岁的才叫阿姨。带着你，等着你带福建的特产去睡了。好的，我觉得这边路上太吵了，我换个地方。要不然你们会不会觉得路边太吵了？重新开始吧。谢谢温柔哈，谢谢温柔关注了我哈，谢谢所有我们来下直播间有200多个家人，没有给樊十三点关注的，你们再给我点个关注好不好？我谢谢你们。没有关注的你们帮我点个关注，点了关注的你们在左上角这个黄色的 V 把它加一下，加入我的粉丝团好不好？谢谢你们，谢谢关注我的家人们。其实我这个人是一个，真的，我这个人是一个特别感情用事、特别重感情的一个人。我觉得人这一生中，我个人觉得人这一生中最重要的东西，就是感情了。你跟阿尔不合适，阿尔有两个孩子，惩罚你瘦了很多。谭姐姐，阿姨啊，你应该是担心我吧？你应该是太担心我了吧？其实我最近确实吃饭吃少了。我现在一餐基本上就吃半碗，多的时候吃一碗。之前刚去四川的时候，我一顿可以吃两碗，现在我只能吃半碗了，但是也没有瘦。今天中午的话，有家人还说我变胖了，可能是因为我对的比较近的原因，还是干嘛？还有人说胖了呢。我加入不了。没事没事，平平淡淡没事的哈。加入不了你帮我点一下关注就行了，你点了关注的话基本上开播也是能收到信息的。我今天一天，我不是一顿哈，吃半碗哈。我今天一天到现在其实还只吃半碗，今天一天就吃了半碗饭，就是下午三四点的时候吃的，吃不进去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可能是因为最近事情特别多吧，太忙了吧。所以我也想回去调整两天，一日三餐按时吃。我跟大家开个玩笑好不好？家人们行不行？我跟家人们开个玩笑。去年看到你那么精致，今年看到你那么沧桑，若如两人，忘掉那个不值得被爱的人。谢谢温柔。其实我知道家人们，你们大多数都是为我好。
迷路在哪里了呀？其实也不算是迷路吧。你们看一下，我现在在大，就是旁边就是大马路，我在浙江，家人们，我在浙江，是工作的事情哈。工作的事情，其实我本来是国庆的时候要来浙江的，国庆的时候要来浙江，然后再去福建的，然后但是路上高速上发生了一些意外，我在武汉耽误了几天，在武汉耽误了，不是武汉，说错了，是在长沙，反正在长沙耽误了几天，然后所以就回不了福建，然后这两天。浙江这边事情处理完以后，我过几天就回福建了，回去看一下家里。你一定要好好吃饭，会的哈，我会的。其实我现在已经好很多了，我现在心态了什么都好很多了。之前真的是，至少我现在可以睡得着了。百步之内必有芳草，不信你试试。谢谢。重新开始你的人生，不要浪费自己的能力。谢谢明太子，谢谢明太子。你如果有时间到武汉来，就开播通知我，我就来看你。好的，谢谢翠翠。方十三，十三最好不要回四川了。谭姐姐，我如果回四川的话，我就去看你，好吧？其实我回四川，我未必要去找谁的。我未必是去找阿尔的、啊、我也可以去找四川的家人啊，你们说是不是？其实我真的不是跟大家开玩笑，或者说随便说说的。如果有一天，如果有一天我还能东山再起的话，我在这边，我在这边跟大家发誓，如果有一天我能东山再起的话，我到每一个城市我都会跟大家就是去见面的。我真的很高兴，很高兴，就是很幸运认识你们。我觉得这是我最幸运的事情，真的。像谭姐姐